这些过程啊，内容啊，你都愿意啊重新 copy 一次，愿意的请举手。大家走在人生的路上啊，你因为有佛法的智慧，佛法的智慧就是人生的智慧。因为有了智慧，你再去看所有的人生顺逆境界，你用智慧去看，你绝对有办法超越，不断的一直超越，你的生命品质越来越提升，你生命的能量越来越充实丰厚。当一个人的生命是丰富的，他看所有事情都是感谢。你跟佛法的接触不要只是一个点，一个点状的接触啊，点就像昙花一现，就好像很美丽的这个烟火就是乍然出现，然后就寂然无踪了。最好它是一个线，延长开始延长最好它是一个面，最好它成为三度空间立体，它立体化，它进入你的心里头你听入心以后你看人看事，你看待的那用觉性去看是不一样的了。以前让你很生气，让你不以为然，有佛法之后有办法彼此互相关心，互相勉励你如果你觉得需要充电的时候，欢迎随时都回到佛光山这个属于大家的家回来，这样好吗？在这里我们今天我们马斯的慈悲开示，希望大家都把这三个红包三好四给五和带回家。谢谢永丰法师。